大家好，弘扬传统文化，传播正能量，我是沙海古藏。今天来给大家说一个这个特别珍惜的一个银元的品种啊，顺便破除一些常有这个心中的一些执念。其实呢，现在像这个网上啊说真话的人已经很少了。但是说呢，我做的这个视频啊，我还是希望大家能学会一些东西。虽然只用这个短短的几分钟啊，我还是希望大家学有所得。为什么我强调这个收藏一定要破除一些心中的执念呢？是因为有些这个比较难得的这个珍品的这个钱币啊，就是注定你就是只能看啊，这个得不到啊，这个圈内就流行一句话呢，叫做什么呢？过眼即为拥有。什么意思呢？有些比较珍惜的这个品种啊，这个板别啊，你能看一看，已经算是长见识或者说长眼力了。因为为什么呢？那些价格啊，或者说有些东西它本来就是什么呢？特别珍惜的啊，甚至是绝版的，别人已经有了，那真品你就不可能再有了。再一个呢，还有一种是什么呢？那些价格高到呢，就是说普通人啊基本上是承受不了的啊，只有专门的这个大家才能玩得了。所以说呢，我们一定要破除心中的这种执念啊，这也是我对大家玩这个钱币收藏的一个小小的建议。今天我们给大家讲的这个品种叫做民国21年的这个下三鸟金本位的1元的这个传阳啊，它的正面呢就是孙中山像，然后打字的文字是中华民国21年啊，然后背面呢是这个金本位币1元啊，像这种呢，这个属于特别珍惜的这个21年传谣的品种啊，又因为这个船的这个下方呢有3只海鸥啊，也就是3只鸟，所以说呢，这个金本位1元的这个传阳又被称为下三鸟啊，下三鸟传阳。这个呢，这个比上三鸟更加的珍惜啊，并且这个金本位币1元这种的话，它是属于样币啊，准确的来说属于这种试铸的样币。什么意思呢？是做出来还没有决定是否大量的印制这种币，只是来取个模啊，取个样本。所以说呢，这种珍惜程度大家可想而知。这个下三鸟的这个金本位币1元的这个传阳呢，在铸造的时候啊，一开始开模就比较少，然后呢，由于各种的历史原因啊，这个以及后面的这个销毁啊、回炉重造，以及历史流传呢，它本身铸造的就很少。所以说，如果你家不是这个在民国期间啊，就是这个财政或者行政系统的高官，或者说你家祖辈就是特别大的收藏家啊，那你们家流传下来这种金本位的1元，基本上都是属于赝品。并且现在呢，由于这个电脑的这种扫描技术的提高，导致这个银元呢，它的作假的技术非常的高超啊。做出来呢，甚至非常像，但是没有什么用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历史上流传的啊，就只有可能有那么几枚。但是呢，有很多这个玩收藏的朋友，确实是有这样的一个执念啊，就是经常在朋友圈啊秀这种金本位1元的这种下三鸟21年的传阳啊。我只想说一句真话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种东西哈，首先它是价值这个100万级别的这种钱币的藏品，其次呢，它的存世量非常的少，只是试铸的啊，这个3、5枚啊，2、3枚。所以说呢，你可想而知，现在这个满大街的见到的这种金本位的1元，它是真还是假？大家这个对吧？稍微一思考啊，心里都明白了。所以说呢，有些藏品呢，注定呢只能去什么呢？眼观，而不可能去亵玩啊。这就是我们做收藏该有的一个好的一个心态。所以说呢，像玩收藏啊，玩钱币收藏啊，现在能说真话的已经很少了。我希望大家看到我的视频能学有所得。好了，喜欢钱币收藏啊，喜欢我的视频讲解的啊，欢迎点赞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